星传和 Cube 都是靠一个女团撑起业绩的。来看看这两家公司去年的专辑销售情况，没了当家女团，不敢想业绩会有多差。Cube 第3名 Nowadays。第2名宋雨琦。第1名 G Idol。星传娱乐第3名 Monster X。第2名 Gravity。第1名 IVE。